学车真人 show， 切记车距太近。Evelyn 嘅学车真人 show 嚟到最尾一集啦，驾驶技术都学得七七八八啦，当然要考下佢嘅驾驶能力。所以师傅就安排咗石荫路考牌中心进行一次模拟考试，师傅就扮考官喺指定路线行个圈，睇下 Evelyn 有冇犯错。十几分钟嘅车程 ，Evelyn 驾驶都算顺畅，好似冇咩问题，连佢自己都拍晒心口话 OK 啊！我觉得我做得几好啊，即系 at least 最重要阿 Sir 冇抌个 brake light， 我已经觉得好满足噶啦。咁其次系基本上都冇犯太大嘅错啊。最后结果又系点咧？其实咧。如果真正的考試已經飛行了，因為它 有兩個位置就做得不太理想的，就是我們過個大貨車的時間它太近了，因為如果個空間不夠就應該將車速調整慢一點。我過完個貨車之後我們要 cut 右線，它就沒有另頭望盲區，有看鏡有打燈，其實它第二次有望一望的，因為我說它沒有望盲區，因為它第二次望的角度不是很夠，就是这两个问题啦。其实已经犯了第27项，转换行车线前未有查看交通情况，同埋第31项太接近其他物体。Evelyn 距离正式考试都仲有一些时间，好好加速练习啦。